莲县消防局接获了台中转报山域意外事故，民众报案说一行登山队伍有一男二女三个人，预计四月二号由中平林道进入，四月八号要从阿桑莱嘎出，而其中一个女性领队呢，不小心在阿波兰山东南方位置坠落约70米深的溪沟，造成脚部、头部创伤，而还好她意识清楚，但是没有办法行走，请求消防局派员协助救援。而搜救人员呢是跋山涉水，不断强攻进执行搜救，在九号上午空勤总队直升机起飞前往阿波兰山东南方患者的位置，把他给吊挂成功。花莲县消防局在六号上午10点多接获台中转报山域意外事故，民众报案说明一行登山队一男两女，总共三人，预计四月二号由中平林道进入，四月八号由阿桑莱达出。其中一名女性领队不慎在阿波兰山东南方位置坠落到大约70米深溪沟，造成脚部以及头部创伤，意识清楚无法行走，请求消防局派员协助救援。那消防局立即指派6名搜救人员，好，准备装备入山来搜救。但是啊，因为行程好，从入山口到事故地点好，约有4天的一个行程，好，缓不济急。因此啊，我们申请空勤直升机再送我们6名搜救人员来入山进行搜救。接获通报后，立即集结搜救人员，并且联系空勤总队、花莲县消防局、花莲林务局、玉里工作站等相关搜救人员，总共有14位先前搜救人员，分替为直升机空中部队以及步行部队，同时前往救援患者。起飞前往阿波兰山东南方患者位置一带，将患者吊挂成功。那经搜救人员初步评估，患者给予适当的救护处置。顺利将患者吊挂至德基运动场后，由救护车送往花莲慈济医院接受治疗。那本次山难案件待厘清相关内容后，若确认有违规事宜，将依据花莲县登山活动管理自治条例记出罚则。搜救人员跋山涉水，不断强攻进行搜救，终于在九号的上午，空勤总队直升机起飞前往阿波兰山东南方位置一带，并且将患者吊挂成功。经过初步的评估之后，搜救人员立即给予救护，顺利将伤患吊挂，并且后送到德兴运动场，由救护车送往花莲慈济医院接受治疗。记者高双双、玉里卓西采访报道。